福生无量天尊，道有慈悲。今天我们继续来讲《道德经》的第2章，还劳请诸位道友多多点赞和分享，一念随喜，功德无量。在第1章中，老子给我们打开了一道认知世界的玄关。他说：道可道，非常道；名可名，非常名。意在指出语言和概念的局限性，提醒我们不要执迷于表象，而要返本溯源，体会那个超越名相、恒常流转的道。进入第2章，老子没有继续对道做形而上的抽象论述，而是开始转入人间，开始讲述道在现实世界中的体现方式，也就是道的运行机制。第2章的原文如下：天下皆知美之为美，斯恶已；皆知善之为善，斯不善已。故有无相生，难以相成，长短相形，高下相倾，音声相和，前后相随。是以圣人处无为之事，行不言之教，万物作焉而不为始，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功成而不居。夫为弗居，是以不去。我们可以从这段文字中看到2大核心思想：一是相对性原则，二是无为而治的理想。我们先来说第1句：天下皆知美之为美，斯恶已。这一句看似平常，但实际上它极为深刻，甚至可以说是一切相对主义的哲学源头。什么意思呢？当天下人都知道什么叫美，认为某些东西是美的时候，这种美就不再是天然的了，它是在对比中诞生的。因为只有了美的概念，才会有丑的出现。简单说，美一旦被命名、被赞誉，它就不是纯粹之美了，而是已经进入了2元对立的领域。老子的逻辑是，所有你认为理所当然的价值判断，都是在对立中被创造出来的。换句话说，当我们赞叹某人高尚、某事美好时，我们也已经在无意中制造了它的对立面：卑劣与丑陋。这不是一种道德判断，而是一种结构性的认知偏见，是人类思维的基本方式。而老子的高明之处就在于，他不是告诉我们怎么去选择善或者美，而是告诉我们，你所追求的一切价值，其实都是在对立中生成，并不是真正的常道。再往下看，故有无相生，难易相成，长短相形，高下相倾，音声相和，前后相随。这几句话是对第1句的进一步展开。它告诉我们，你以为的存在是和虚无相生的，你理解的困难是和容易共同定义的。长是因为有短在一旁衬托，高是相对于低，声音需要辰与阳的交互才叫和，前后是一组时间与空间上的位置互文。这就像一枚硬币的正反面，它们是互为存在的前提。你无法在真实的世界中找到一个只存在美的空间，也无法制造出纯粹的善。一旦你把它拎出来说，它就已经和它的对立面绑定在一起了。而这就是道在现实世界中最基本的表现形式。它以相对为基本单位，世界不是由善或恶单独构成的，而是由它们不断对立、流动、转换的张力构成的。这也启发我们判断是危险的，执着更是危险的。然后老子笔锋一转，说到了圣人该如何应对这样的世界。是以圣人处无为之事，行不言之教。我们知道，圣人在老子哲学里不是道德上的圣人，而是顺应道者，是与天地自然同频共振的人。他做事是无为的，他的教导是不言的。这里的无为不是不作为，不是躺平，而是不强为不妄为。
在老子的体系中，有为往往意味着人类的强制干预，而无为则是顺应自然之理的方式。就像一位优秀的园丁，他不去命令花朵开花，也不会去强拉枝条向上生长，而是营造一个合适的环境，让万物自然成长。这就是处无为之事的内涵。真正有智慧的人，反而不是最热衷于计划、操控和表达的人。他们深知，一旦语言和制度介入，道的自然流转就会被切断，行不言之教同样妙极了。老子在这里再次表达对言语的不信任。他认为真正的教育不在于讲了多少道理，而在于你是如何在场的。你的行为、你的气场、你的方式，就是你最好的教学。继续看，万物作焉而不为始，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功成而不居。老子用一连串的否定来描绘圣人的行为准则：做而不始，万物自然运行；我顺势而为，不强行开启，不妄自担当始作俑者的角色，生而不有。虽然万物生发与我相关，但我不去据为己有，不称此为我的功劳，为而不恃，我有所作为，但不依仗，不自傲，功成而不居。事情成就之后，不贪恋成果，不盘踞功业，不居功自傲。看到这里，你也许会觉得圣人似乎无所作为，好像什么也没做，但世界却因他而自然井然，万物各得其所。其实他做了，但他选择不执着于做的痕迹。这种不居其功的态度，才是真正能与道同流的人所能达到的境界。最后一句“夫为弗居”是以不去，因为他不执着于处，所以功成之后，他不会被取代，不会被驱逐。简言之，正是因为他没有占据的意图，反而能够长在。这句话也深藏着政治哲学的含义。凡是执政者、领导者如果妄图掌控，便会被自然之力所排斥；而若他能无为而治，反倒能安稳长久。我们可以试着总结一下这一章的主旨。老子并不是否定价值，而是要我们看清价值的本质是对立终生，是关系终生，是非绝对的。你越想肯定一个东西，它的反面就越悄然浮现。于是老子提出一种玄同的思维方式，也就是从对立中抽离出来，不偏不倚，不执不顾，回到那个众妙之门的原点。而无为，不是放弃行动，而是放弃意图的支配和自我的主导。它是一种对道的信任，是把世界会自己运转好的哲学，真正放在内心深处的一种态度。说到这里，你也许会问，那一个人如果放弃判断，不讲道理，不去计划，那不就成了消极的人生了吗？老子有没有更具体地告诉我们，我们该如何安身立命？这就引出了第3章关键内容。老子将开始谈论无欲的意义，他会告诉我们一个治理世界、调和社会，甚至个人生活的关键点。你要学会使人无欲，但这个无欲真的是没有欲望吗？它和佛家的断欲有关系吗？老子是否反对追求美好事物？那么下一讲我们一起来看老子是如何破解欲望的悖论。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感悟。道德经的智慧应该被更多人看见。关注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